是吧？那么它的含义上是一个什么呢？就是说从字面来说，失这是一个动词了，失职啊，失职。揣的话呢，揣测、揣摩、推测的意思。那么这就是说，我们诊断学，我们中医诊断学看病，刚才在说到它的这个基本概念也好，它的原这个基本内容来说也好，是不是就主要涵盖了这么一个？你不管你说的诊法上，我们虽然分了这么四个方面，望闻问切，是吧？那么所有的望闻问切，它在收集病情资料的时候，是不是都是从人体的体外？面色舌相，是吧？啊，听他的声音，询问了解，哪怕就把脉是在外面来，这个进行这个把脉。所以，所有这些在收集病情资料的方法上，都是失外，失职于外，从外来收集病情资料，是吧？它和现代医学在诊断方法上的这个差别比较大，是吧？那么我们现代医学虽然也有一些室外的这些。哦，望闻叩听，是吧？但是他进一步现在诊西医学，那么诊断方法上有很多就借鉴了现在的一些现代物理化学这么一些方法，是吧？那么他在收集病情资料的时候，就更多的要进入到体内收集那个具体病变的一些病理的现象。比如说我们说望，我们在外面望一下，那么现代医学还可以用 X 光，是吧？超声波这些一直到体内，是吧？甚至于用一个纤维镜深入体内来收集相应的病情资料，是吧？所以我们来说，诊断学来说，中医诊断学来说，那么他在收集病情资料，我们临床由于传统历史上这么一些方法啊，受到这么一些传统历史上的这么一些限制，是吧？限制，那么一直传承下来，我们的诊法上主要都是通过在失职于外的这么一些来收集病情资料，是吧？但是收集到这些病情资料，最终推测对疾病病人做出的判断的时候，推测是推测的体内脏腑病理的改变，气血的一些运行肾衰的改变，是吧？所以我们看病总的来说是失外来推测体内的病机改变。就像刚才我们说，我们收集病情资料看到的病人是外感风寒，是吧？鼻塞、流清涕、受凉，这些失职于外的，但是最终推测的是说风寒犯肺，是说要说这种风寒邪气内犯束缚于肺，使肺的宣降功能失常，是吧？所以我们就说，那么我们整个基本的原理上，诊病的道理上是要这样，失外传内，这就是它的基本的这个啊道理，这个名词上的字面的一些含义了。所以我们现在来说更白话直接一点，就说是从外之内，以外测内，可能用这四个字后面的这些呢，那就直接在字面上就容易理解一点了，是吧？这是一点。那么为什么我们说中医学看病它一定是这么通过这么一种室外传内的办法来进行？为什么室外传内能够达到这个诊查疾病的目的？那么这个时候所要用的就是中医基础理论给大家讲了，是吧？因为我们认为在外面的这些皮毛、肌表、关窍、四肢、百骸，是吧？那么这一些的话呢，我们都是与人体内脏脏腑相应的脏腑是一个内应的关系的，是吧？那么这样的话呢，它是我们内脏的一些开窍了、奇华了、载体啊所在的一些地方部位，是吧？所以我们就说，通过这些外在的这些关窍组织的一些病理变化，就能够推测内脏的这些病理改变了，是吧？这样一种的话呢，也就是中医基础理论给大家主要强调的，我们的一个整人体是一个有机整体的整体观念里边的最重要的这个内容了，是吧？或者是这句话也是我们经常说到的，是吧？学中医基础理论也经常听到中医老师说到的，是吧？
这个叫有诸类者行诸外，啊，那么我们就说诸类的一些病理改变必然要表现彰行于外，那么反过来我们就从外在的这些表现就可以推测病理的改变，体内的那些脏腑的病理改变，是吧？所以我们中医学传统爱说的这叫有诸类行诸外，是吧？从现在哲学的意义上来说，那这个就是一个什么呢？外在的这些官窍组织的这些变化也就是一种现象，而这种现象它是体内本质上是有了某些病理的改变反映于外的一些现象，是不是从哲学高度概括来说，这个就叫透过现象看本质，是吧？所以我们这个室外传呢，它可以达到一种诊断疾病的一个目的，是吧？从道理原理上来说这是可以，是吧？可以理解可行的一个办法，嗯。那么这种室外传内的这个方法上来说，是吧？那么我们从现代的这个道理上来说呢，从现代的一些学科的一些理论来说的话呢，在我们教材室外传内下来第二的一段中间最后那一行也提到了，它和现代学科现代科理论里边的话呢，一个这个控制论里边所说的这个黑箱理论的这个思维方法的话呢，也就非常相似了啊。那么这个方法上来说，我们传统中医说这个室外传内，为什么说和现代控制论的这个黑箱理论说起来非常接近呢？啊，那么现代控制论的这个黑箱理论究竟什么意思呢？那么它是作为一种，它可以说，那么它这种控制论的黑箱理论的话呢，它可以说是研究了不同的学科，很多很多学科，概括起来说，我们不管哪一个学科要研究问题的时候，它所采用的一种方法要符合的基本原理上来说，那就都有这个了，啊，就是所谓的黑箱，就是把我们任何一个学科要研究解决那个问题，我们就把它当作一种箱体来看待，箱体来看待。那么这个箱体里边究竟有一些什么样的东西装在里边的？这些不同的物件里边它发生什么联系？每个物件发挥什么功能，我们要研究它，就是要把这个箱体里边的这些结构这些内容搞清楚，是吧？那么要把它搞清楚了，那这个箱体就明明白白了，所以他就说这个就叫白箱，我们在研究之前就看不清楚它，那就是黑的。有些问题我们研究了一部分，有某些问题弄清楚了，但是某些问题这个黑箱里边的某些结构某些这个物件它的这个功能究竟是什么，可能不一定就一次性的把这个问题能够全部解决。那么这样的话呢，就说称作为灰箱，有一点清楚了，是吧？灰的朦胧的不完全清楚，是吧？这就是所谓黑箱的一个概念上是这样。那么我们怎么能够把一个要研究的这个问题的一个黑箱逐渐把它变为白箱呢？怎么呢？怎么把它变为白箱？这个研究的方法上来看，那么黑箱理论就说，不管你哪个学科要研究它的方法，最主要就只有两条了。这个方法最主要就是两条，一条就是打开箱体，直接把这个箱体揭盖来看里边究竟放了多少东西，多少些物件，每个件每个结构放在什么位置上的，相当于这样，是吧？这个物件这个器和那一部分究竟是用了一些什么关联的什么通道什么通路怎么连接上的，你就可以打开它一件一件的拿出来看，那么清楚了，是吧？这个结构那个结构怎么发生联系，每一个结构中间有什么功能有什么作用，一个一个的看，拆开来看，当然最清楚了，是吧？这个方法
那么如果说用在我们医学上来说，那就主要说的像我们整个人体，我们要搞清楚它的生理病理，从外边来看看不清楚了，那就怎么办，是吧？那就是解剖，把它打开来看里边究竟心肝脾肺肾有多少脏腑，是吧？每个脏放在什么位置上，是吧？这个脏肉眼看完了大的解剖，整体解剖，那么再往下看，是吧？可以再看他的这个心脏，再给他解剖，再看里边有几个心房、几个心室，有些什么瓣膜，是吧？看完了都还不够，再用显微镜再看一下，再看他的细胞，啊，不断的一层一层的看下去，是吧？这样来搞清楚他的相应的一些功能，这个办法好。第一个，是吧？如果医学上说解剖的，那基本上我们现代医学主要就是这么一种思路，是吧？那第二，就还有一些箱体的话呢，我们要研究的问题，实际上是不可能把它彻底打开来研究它的每一个结构的。那么这个时候怎么办？那么他就说，那么某一个问题的话呢，我们就不用再打开了，不要再拆开了，保持这个箱体的完整性的情况下，就用一些输入，对这个箱体输入某一些信息去刺激它，是吧？刺激它之后的话呢，再看它输出的一些反应，那么根据这种反应的一些现象来推测这个箱体，就是你要研究的这个对象，它起什么作用，是吧？这样呢，那么我们就研究清楚了这一个你要研究的对象有什么作用，有什么功能，是吧？这个就是第二的一个办法，用输入输出的信息来不断的比较推测，做出一个研究，是吧？这就像比如说我们说就现代医学这么解剖，是吧？到了大脑解剖下去了，我们你们大家学解剖学，学到某些这个什么核，这是语言中枢，是吧？这个语言中枢你是说从解剖上来看只能看到这么一个核，这么一个，是吧？这么一个区域，大脑的这个区域，你不可能看到来说直接能够解剖看到它有什么语言，是吧？那么这个时候就是通过了这么一些，是吧？生理的这么一些啊，肌电啊，生物电啊，大脑脑电啊，这些波不断的输入输出的来比较它，说明刺激这一团脑细胞，它对语言的一些功能又会发生一些影响，是吧？这样的话呢，定义某一可能这个是语言中枢，那个是什么中枢，是吧？这都是一种研究方法上可以采用的一种根据输入输出的一些信息进行比较得出一些结论。那么你看这一种第二的一个根据输入输出的信息来进行比较研究问题的一个办法，是不是就正好我们中医学最重要要说到的这个思外传内了？实际上我们的思外传内就是把整个要研究这个人体的生理病理作为一个很大的一个黑箱，我们就没在解剖的情况下再看它的一些输入输出的信息来做出一些研究判断，对吧？比如说我们举例而言，那刚才说受凉了这种情况你要判断他，我研究这个病人来看病的，我要研究解决这个问题的时候，我给他做出一个判断的话呢，就根据了这么一些输入输出的信息来达到这个目的。那么我们就可以把它看作比如说说他是受凉了出现某些某些现象，那这个受凉我们就可以把它当作一种人体以外的风寒这些外感六淫邪气以外的对人体做出一种，是吧，刺激的一种输入的一种信息来看待。那么这个风寒是一些寒邪，是一些病因病，是吧？这么一种。那么受凉了之后，由于气候天气突然的变化受凉，那么这一个输入信息进入体内之后，就使体内发生了一些病理改变，最后病人就表现为，是吧？表现为这个这些现象了。那
么这些现象我可以就把它当作一种人体输出于外反映于外我们能够收集看得到的一种输出信息，是吧？比如说我们说的它出现了这些恶寒发热、鼻塞、流清涕、打喷嚏、咳嗽，是吧？这些现象，那么有了这些现象的输出信息，那么在我们中医基本理论的指导下，我就可以对这么一个问题做出一个判断推断，研究这个问题来得出这么一个结论，那就是什么呢？因为我们中医说风寒是从皮毛外受，中医说肺和皮毛，是吧？肺开窍于鼻，所以我就要说这是风寒犯肺。那我就研究这么一个问题得出这个结论了，在没有解剖人的情况下，是吧？没有打开这个箱体的情况下给他做出这么一个判断，这是那么这样一个判断是否很正确，那么还可以经过临床的一些实践的检验，我把这种也可以作为一种输入的信息来看，那么给予一些我们说的辛温的一些方剂药物。大家学中药的首先要说到的解表药中间的一些性质上是温热的一些药物，性五四气，是吧？这个性味上来说的话呢，那么它有这个辛味啊，辛味辛，中医说就有发散的作用，你是外来的风寒，我要给你发散出去，是吧？那么寒风寒寒邪的性质就要用一些温热，寒者热之，就把这些风寒的一些药物，治疗风寒的这么一些药物方剂作为一个输入人体的一个信息去刺激它。比如说我们说的大家生活中间也有听说的，那么这么一些受凉的它可以什么这个喝一些姜汤，是吧？那生姜中医说辛温发散的，那在这个时候刺激了之后，病情必然就要发生一些变化，这个变化的一些病情我们也作为一种输出的信息来看待。那么如果进一步，是吧？给比如说生姜这一类的辛温发汗解表病情逐渐这些症状减轻好转，那这样反正推测了我们对于受凉引起恶寒发热流清涕鼻塞，是吧？舌苔薄白这些临床表现看起来我们判断它是一个风寒犯肺，那就是一种正确的，是吧？这样我们就是说不断的通过临床的反复这样总结实践，对这些病因病理做出这个概括了，是吧？所以我们就说我们看病通过这么一种思外传内的基本方法基本道理，是能够达到这个研究临床病理这么一些问题，解决这么一些问题，是吧？所以从这个来看，是不是就比较符合我们说现代研究问题解决问题在黑箱理论里边说的第二的一种方法，就可以完整的，是吧？在没有解释开这个箱体的情况下，通过输入输出的一些变化来进行推测所以这是我们说的教材上也提到思外传内，它符合黑箱理论，看看就这么一种办法，对吧？这是原理上第一条第一条。第二的话呢，说这个健胃之助，是吧？健胃之助原理上，那么健胃之助从字义的含义上说健，那么就是说通过看到一些细微细小的，这个是微，是吧？助按字义上来说是显著明显的这些病理改变，所以见微知著呢，就说从一些细小的病理现象，是吧？最后能够推测知道主要的这个病理变化。当然这是一个字面的一种意义，在我们实际的运用里边呢，它还含有一层呢，就是说这些局部，因为细微的这些我们说中医的室外主要是看的这些局部的关窍组织，是吧？面色舌象，比如说这些局部的一些病理改变，最后他推测的病理
具体的病理、病机、病因、辨证的话呢，是对一个脏腑的病理的，是吧？整体整个这个发生了一个什么病理改变的一个推测。所以我们就在具体说来呢，它更多的就是说通过这些局部的啊病理变化，最终主要是要推测出脏腑整体的一种全身的病理改变，做出一个结论，是吧？这就是我们看病的一个基本的道理，基本的道理。所以我们强调第二条叫做见微知著这么一个含义，是吧？所以这是要注意这个见微知著，从字面到它实际运用之间有这么一层关系了，关联了，是吧？这是第二的一点，更重要的。那么第三的话呢，我们说为什么往往中医看病看到的某些局部的器官组织，它就能够反映相应的一个啊脏腑的病理改变，推测出全身整体的一些病机病理变化呢？除了我们中医传统的说，这个也是我们刚才说到的，这个也是我们说的整体观念的一部分，是吧？那么除了这个我们传统中医理论的这个认识，那么这个方法我们又说，如果从现代的一些学科的一些啊现代的一些理论来看的话呢，它正好和这个现代说的生物学中间说到的一种全息理论，生物全息理论又正好是不谋而合的，这个方法是手段上也是接近的，是吧？这个也是在我们教材上，在讲到第三页讲到见微知著这个原理里边的最后那一段，最后那一段的最后一行也写到了这个名词生物全息，是吧？那么什么是生物全息？这个理论为什么和我们说的中医诊病这个见微知著很相似呢？那么这个生物全息的基本含义，它来源于全息，很多地方说到，比如说摄影常通说的这个全息摄影，那就说的某个局部，比如说全息摄影说某个局部，是吧？那么它总是包含着一个全部整体的一个信息啊，并不是说这一点就只是这一点的信息，它常常会包含着一个整体全部完整的一种信息，那么这个是全息，是吧？全息。那么这样的话呢，就是说通过现在生物学里边啊，研究生物学的，不管是动物植物这些研究生物学的，发现了在生物学里边动物植物有很多它都存在着一种现象，就是这个生物的某些局部的一些啊形态啊结构和整体的那些形态结构是比较对应对称的符合的，局部常常代表着整体的一种现象，这一类的人在生物学里边啊，研究生物学的就借用了这个全息的这个理论，就把它称作为在生物学中间有大量的生物全息的现象，是吧？比如说生物学中间说的像这个植物里边说，一般植物有很多那个植物的那种树叶，那个树叶的那个外形那个形状和整个这个树的这个树冠，一个树冠的整个的外形上是比较接近的啊，比较接近的啊。比如说我们说梧桐树叶，是吧？它像这样一种树叶的形状，那么它的整个树干整个树冠分支比较大，整个树冠的这种形状就比较外形比较接近，是吧？比如说你说桉树那个树叶是不是比较椭圆形的，它就分叉就不是太厉害，整个桉树也就主要一根树干上一些小的分支，这样整个树冠来说它就不是分支很大，是吧？所以它就有这么一些现象，还有当然还有其他很多这个生物学植物说到的一些，研究动物学的有些也说这个动物的，比如说它的局部，比如说像这个什么金钱豹斑马
这些有纹路花纹的这些动物的话呢，它往往局部比如说腿上有多少环多少圈这个多少环，它的躯干部分一般也就是多少环多少圈，那么局部和它的整体这个大的躯干部分的，那么都是比较啊一致的接近的这些现象，是吧？那么作为研究生物学的，发现了很多这种局部和整体比较一致的对应对称的这种现象，那么认为在生物的局部总是包含着大量整体的一些信息，那么这一类的叫生物全息的一种理论一种办法，是吧？那么从这个来看，我们说中医学所说的我们看一个局部组织器官就能推测它相应的脏腑组织病理改变，就和这个有一定关系了。我们常常在说一个局部组织器官都包含着五脏六腑的一些这个区域有些对应，那么相应的这个局部的某些区域发生的一些病理，可能就会推测相应的那个脏腑的一些病理改变。所以这儿我们就说局部总是包含着整体的一些信息，是吧？这就是我们，所以我们见微可以见微知著，不是看到的某一个局部器官某一个局部的组织了。那么为什么这么说？比如说我们中医学的这么一些内容上，以后大家在相应我们后面的一些章节再介绍到相关，比如说望目这些相关的章节里边都会看到这个。我们一般通过中医基础理论一说，大家知道的是什么？这个是肝开窍于目，眼目有一些疾病容易想到是肝的病变病患，是吧？但是除此而外，我们说中医学说这个眼目这个局部还不仅仅只是一个肝的系统的问题了，是吧？它就在这个局部里边不同的一区域，把它和五脏，是吧？你看心肝脾肺肾都有关联，那它就是说这个局部在整体的五脏都有关系了，包含在这儿。那么就主要说的这个眼睑，是吧？我们中医说眼包，现在说上下眼睑眼，民间说这个眼皮了，这个它是属皮的。那么这儿有了一些病变病理改变，我就要主要考虑的是脾的生理功能失常了发生的一些病变，是吧？那么黑珠，就现在说黑眼珠中间这个黑眼仁，是吧？外边说这个，那么这一块的话呢，那么主要中医说这个属肝的，这个属肝，这儿的病变与肝关系最大了，是吧？而黑眼珠中间这个地方，我们现在说瞳孔，是吧？中医说这个瞳仁，那主要属肾的，因为瞳孔主要主管的这个是感光视力看，是吧？那么这个视力中医说的话是肾精上注于目了，目为精之科，这样视力好了，所以这个瞳孔这儿它与肾的关系密切。白睛，这个白眼，我们说白睛，现在说是吧？那么一般民间老百姓说这个白眼仁了，是吧？啊，这个巩墨这个地方的话呢，那么我们说这个是属肺的，是吧？因为白色的这个属金，肺属金的，所以它与这个呢有一定关联。最后说的眼角，两个眼角这儿能够看见一团比较红的一些小的血络，是吧？也是一点小小的，好像我们民间说的有点一个小的红的一个肉，是吧？这一点点，因为它血络充血很红，充这个明显了，是吧？那么我们中医说心主血脉，所以在这儿呢，心内外痴这个地方属心的，这儿有一些病变发生的一些现象，我们要说与心有关，是吧？所以这样总是一个局部与五脏六腑都有关联的，这样我们就说局部总是包含着一些整体总的这么一些信息了。是吧？再比如说我们说的这个舌象，望一个舌，中医看病一定要望舌。那望舌为什么可以知道五脏六腑的病理？并不是说只是舌体舌象这个本身，是吧？那就是说，那么这个舌主要说的这个舌的情况来说的话呢，舌根靠近后面，舌根属肾，
因为肾居下焦了，对应在这个下面。那舌中属于脾胃，因为脾胃居中焦，在舌体上也就对应着中边，是吧？舌尖属于心肺，属于心肺。那么所以，那么因为心肺居于上焦，在人体舌部，那么就对应着在前面。而舌边属于肝胆，是吧？那么一个是说肝胆居于右这个喜乐之下了，是吧？经络上循行在人体的两侧，所以我们说两边的在舌体上它对应的舌边属于肝胆。那么这些地方发生的一些现象病理现象，比如说我们后面专门在讲到望舌的时候要说舌尖红赤，舌尖生一些芒刺，那是什么呢？那就心火亢盛的，是吧？那他就通过这个舌的一个局部来推测啊，相应的脏腑的病理改变，那就是认为我们是认为生理功能、经络等等这些部位对应着与脏腑有联系。现在来看，就比较符合我们说一个局部的体，总是包含着整体全部的一些信息，是吧？所以我们望舌也不只是望一个舌体这个关窍的局部，它有整体五脏六腑的一些信息。哦，所以这儿呢，就是我们说的这个有关这个关于这个原理上第二的一条，是吧？见微知著，见微知著的比较重要的道理啊。第三原理上最后的一个说的以藏横变，那么以藏横变在有些教材用的是《内经》的这个原话，上叫魁度奇横啊。含义是一样的，用了两个不同的词了啊。那么意思就是说，从字面的含义上来说，以藏横变的这个藏，在魁度奇横这个名词里边就说的是横啊，因为藏就是正常，横就是恒定，恒定还是说的就是比较平常状态，那就是恒定不变的，是吧？所以呢，也就是说藏就指的是恒定正常平常的一些，用在我们医学上来说，也就主要指的是正常的状态，也就是我们生理的状态。而变，字面的含义上说的以藏恒变的变就是变化。魁度奇横中间说这个奇，奇就是奇啊，奇异，是吧？奇异啊。那么从字义上是这么一个，用在医学上来说，那么奇异的变化的，那就是一些不是经常出现的临时有些变化的异常的，受到一些病理的因素作用影响，它使人体的生理发生了变化改变，这个改变状态也就是说是一种病理的状态。那么这样我们就说诊断疾病是不是一定要通过，你怎么知道它这个是一个病理状态呢？是一个病的，那你首先要知道生理的一个啊情况，是吧？那么这个比较中间，那就要用一个动词来说了，那么就说魁度奇横，说的魁度，是吧？那么就测度推测，以藏横变说的横，也就是权衡测度推测。那么这样字面的这些含义清楚了，那么我们说以藏横变或者说魁度奇横的意思是不是就清楚了？应该就这么一个含义了。我们要诊断为什么说你说他面色红了就是弱症，为什么你要说他面色红是弱症呢？是因为我们正常的中国人是红黄隐隐，是黄皮肤有一点血色的透发出来，它主要是这么一种正常的面色，那么超过了这个范围，受到一些病理的因素的影响，使它面色红赤明显增加了，是吧？超过了一般的有点微黄隐隐的那个红黄隐隐的淡红，超过了这个范围，那就是病理状态下变弱症，是吧？所以我们任何一个学习医学，它一定都要先学一些正常生理的一种状态，是吧？正常的一种状态。所以我们下面进一步诊断学要说的望面色，
首先要说正常面授红黄银鲤，是吧？切脉，那么我们首先要说正常脉象的平脉是一息四字，是吧？那么超过这个范围才可能考虑它是迟脉还是硕脉等等，是吧？所以一定肯定要有一个支肠答辨、乙肠横辨，或者说魁度奇横，啊，肯定诊断疾病一定要符合这个道理，不然你没有生理的状态就无所谓，是吧？一种病理状态来讨论的。所以这是基本原理上，所以我们比较强调，是吧？这么三条了，基本原理上所说的。当然这个乙肠横辨实际上说任何一个医学，是吧？啊，都要符合，要诊断疾病都应该要符合这么一个原理了。啊，不仅是中医诊断学要符合这么一个道理，只要医学要研究疾病，它都应该要符合这么一个原理的，是吧？这是绪论里边第二的一点比较重要的原理，我们搞清楚才能比较好的理解我们为什么要这么来，通过这么一些神法，是吧？手法来达到诊断疾病的这么一些目的。第三，在诊断学的临床具体运用里边，我们就一定要符合的所谓这么三大原则了，诊断疾病的三大原则，是吧？一定要符合的什么三大原则。那么这个原则上来说呢，在教材提到了什么三条。第一条比较简单一点啊，整体审查，是吧？有些教材上写的是审查内外，这个一看啊，我们诊断疾病刚才在说的要通过室外喘内这些方法原理来进行，那为什么？当然就是说是中医基础理论给大家介绍过的，我们一定认为外在的这些是和整体脏腑内在有关联的，所以我们审查疾病一定要整体的来看待，不是说只看这个局部这个器官有了红刺就只是这个器官这个局部的病变，是吧？那么这个是一个，所以我们一个要符合我们说的这个整体的这个观念，全身的五脏六腑器官组织关窍这些都是有机联系的一个整体，所以我们要全面的来一个这样一种审查，符合了我们人体是一个有机整体的基本道理，是吧？看病不能只看那个局部啊。第二的一点，那么这个也是在中医基础理论讲整体观念里边说到了，我们的整体观念整体性还包括了什么？对了，包括了我们说人和自然是一个有机的整体，是吧？人和他所居住的这个环境、社会关系等等都有一些关系的，那么这一些也都成为了我们中医在临床上诊断疾病的一些啊办法，一些依据，所以这个我们诊断临床看病也需要符合这么一个原则，是吧？所以我们要说整体审查可能还要注意第二的这一点，与社会自然环境，是吧？这个自然环境包括这些居住的环境，包括季节气候这些环境，是吧？都是我们诊断疾病所要依赖的一些啊依据的。所以我们说它的临床运用的是要符合这个原则，就比如说我们刚才说这个感冒，那么感冒在我们这儿中医来就诊看病，那可能就说夏季的和冬季的是不是就有所差别，那你在诊断疾病的时候看病的时候，那么你就要这个因素你要考虑在其中的，夏季的可能主要受风热、受暑热、湿热这些热病的这个居多了，是吧？那么冬季的主要是受风寒啊，所以这儿呢就是说这些都是我们应该在临床诊病的时候注意的一些，是吧？啊，应当遵循的这个原则。所以在第一条整体审查，总的来说啊，在前面学习了中医基础理论的一些基础上，加上我们原理上说室外喘内这些，就比较容易理解了啊，主要注意这么两点就行了。
而更为重点在诊断学里边要特别强调的，那么第二的一条的啊，这些原理就一定要更好的注意了，更好注意了。那么我们啊，关于下面两个原则，我们就再休息一下啊，再讨论啊，现在休息一下。